在新约里面，我们从整本圣经，我们就能够领会，我们就能够对这个金灯台的这一个意象有一个完整的领会和图画，就是在第一大点。我们看一下第一终点，比如金灯台有真善一神。好，那我们从整本圣经，我们就知道这个金灯台就是表征三一神。好，第一个终点就讲到这个灯台的表征，那所以这个金，就是这个灯台的本质是表征什么呢？表征父神，这个是神圣的性情，金是表征父神圣的性情。那第二小点，那这个台呢？台就是表征子神。好，那这个台有一个形状，对不对？你看这个形状，这个形状就是表征父神的形象和具体的彰显，就是这位基督。好，这个有形有体的居住在基督里面，对不对啊？所以性质是父神的性情，而这个形状彰显就是子神，就是这位基督。那这个灯台的这个灯，灯是表征什么呢？灯是表征灵神，对不对啊？表征灵神。而这个七灯特别强调你的七灵，是为了附在子里的彰显。所以金是表征神圣父神的性情，子是表征子神的这个形象，而灯是表征灵神的那个彰显。彰显。那第二重点，我们来读。摔下金星的灯台，撒加利亚书的灯台，以及启示录的灯台，乃是关于灯台之真理的三个阶段。好，所以我们读这个灯台的时候，你一定要记得三处圣经，整本圣经有三处。最重要的圣经给我们看见这个灯台真理的三个阶段，在第二个终点就给我们看见这个灯台的真理。好，第一个终点给我们看见这个意象的这个灯台的表征，第二个终点就给我们这个灯台的真理有三个阶段。第一个阶段就是在出埃及记二十五章，出埃及记二十五章三十一节，他说你要用纯金做一个灯台。一个灯台，好，这里有一些细节的描绘，我们没办法表达出来。但是你看见在二十五章这一段，他说灯台两边有六个枝子，对不对啊？这边三个，那边三个，就一共有七个。啊，讲到有这个杯，有这个轭，有这个花苞。好，那这些细节呢，不难，你们可以去查得出来。那下面接着就说这个金，是纯金，一塔连德。好，最后他就说你要照着山上主的样子去做。所以出埃及记二十五章的这个灯台是表征什么呢？表征基督自己。那再来我们看第二个阶段，就是撒加利亚书，刚刚我们读过的这个撒加利亚书四章二到十节的灯台是表征什么呢？表征七倍加强赐生命的灵，是基督的实际。所以撒加利亚书的灯台是表征那灵，启示录第一章十二到二十节的这个灯台，我们看一下启示录一章十二节，那边说到我既转过身来，就看见七个灯台，一到二十节和七个金灯台的奥秘。好，这里当然这个约翰就直接解出来，这个七灯台就是什么？七个召会。所以这里讲到启示录一章的灯台是表征什么呢？众召会是基督的复制和那灵的翻版，弟兄们有印象吗？好，所以这里讲到第一处是在出埃及记，对不对？出埃及记的二十五章给我们看见这个灯台是什么？是基督。好，那等到这个撒加利亚书第几章啊？第四章，这里的灯台是指的什么？是那个七灵。好，那第三处是在启示录第几章？第一章。那里讲到这个灯台是什么？众召会是基督的复制和那灵的翻版。那就是召会了。看，这个现在不难记，对不对啊？出埃及记二十五章的灯台，就表征基督是三一神的什么？具体化身。好，那撒加利亚第四章那里就是基督的什么具体的形化？好，
基督的实际，对不对啊？基督是三一神的，就是这个第一终点，对，三一神的化身。而那里呢，就是基督的实际。而教会呢，就是基督的复制，是那里的翻版。这样清楚了吗？所以呢，这一个图画，事实上呢，这三柱的圣经所启示的是同一件事，对不对啊？这个灯台一面预表基督，一面预表纳林或者七灵，一面就是预表教会。兄弟们，今天如果天子这个撒加利亚在我们，这是什么？哎，我们就可以告诉他，对不对啊？不仅是从撒加利亚的第四章看见，这就是我的灵，并且这就是基督啊，三一神的具体化身，也就是教会，对不对啊？基督的复制和那里的翻版，这就是这个第一小点非常重要，就把这个灯台的真理啊点出来了。好，那所以在第二小点里面，这边就讲因此什么呢？我们来读一下94页第一行第二小点，因此教会是那里的翻版，那里是基督的实际，基督是神的具体化身。教会是什么？那里的翻版，是基督的实际，神的具体化身。基督是神的具体化身。好，那第二大点呢？我们来读一下第二大点。撒加利亚书上告诉我们，当撒加利亚看见灯台，他问天使这是什么？天使回答说，这是耶和华给所罗巴伯的话，说万军之耶和华。就是那灵，所以第二大点就给我们看见这个意象的这个本质，对不对？这个意象的本质是什么呢？这个意象的本质就是那灵，本质就是那灵。好，所以呢，这里有9个小点，虽然点很多，但是我们看一下这9个小点，就给我们看见整个这幅图画。那第一终点就是说，撒加主告诉撒加利亚，灯台乃是他的灵，对不对啊？他的灵，他灵把它画起来。那也就是我们在第一大点所说，根据整个圣经，我们知道这个灯台首先表征基督，然后呢表征那灵，这种表征教会。那所以呢，第二终点又重复了，教会终极的定义是什么？就是基督的复制与那灵的翻版。好，就是第二终点。就给我们点出啊，这个见证灯台的本质啊，所强调的就是那灵。那第三终点和第四终点就给我们看见了当我们看见这个教会的本质，灯台的本质之后，到底我们该如何呢？第三终点，我们一起读。当我们说我们是教会，我们要承认。我们必须完全在那灵里，我们若都在那灵里，我们实际上就是教会。第四终点，既然我们在所在之地上主为教会，我们就必须是在那灵里，因为教会是基督的复制与那灵的翻版。当所罗巴伯要建造这个殿的时候，神就提醒所罗巴伯，在建造的过程中，你要留意你所建造的这个灯台就是那里，对不对啊？所以这两个终点都提醒我们，当我们今天要建造教会的时候，我们必须留意，我们需要在那里，对不对？第三终点说，我们若都在那里，我们实际上就是教会。你不要建造出来一个有灯台的形状，结果呢不是金的，是啊，黑金的，是啊，这个铜的，就是这样，铁的，你要留意啊，教会完全是在那里，所以第四终点就是说，我们必须是在那里，看见这个意象，就提醒我们，今天教会的建造，弟兄姊妹，我们必须在那里。那在第五和第六终点，我们读一下第五终点，
基督已重生到我们里面，我们也正在完全被变化为他的所事，作为那里，他乃是灯台，教会也是灯台。我们必须看见教会到这样的地步，我们若看见教会的这个意象，就会惧怕动我们的肉体。第六重点，那里是经过过程之三一神的终极完成，而教会是那里的翻版，是三一神团体的彰显。基于这个，我们可以说，没有那里就没有教会，越有那里就越有教会。第五和第六终点是一个消极的警告，对不对？第三四点都知道，我们今天进到教会，我们需要带领你。但第五、第六终点提防。消极面我们要提防，惧怕我们的肉体。如果看见这个意象，积极的我们需要带领你，但消极的一面我们要留意，我们要惧怕，惧怕什么？惧怕我们的肉体。那为什么呢？所以第六个重点说到，因为没有那灵就没有造化，越有那灵就越有造化。所以这里给我们看见，我们需要，我们需要对付我们的肉体。在教会的建造里面，要害怕动我们的肉体，肉体永远不可能除掉，对不对啊？所以啊，但是你不要去动，对不对啊？不要去动，要去对付这个肉体的部分，我们要惧怕。在教会生活中，你会看见有些人在肉体，要害怕，要害怕。来，在第七、第八重点。我们天然的人在教会中无份无关，因为教会是那里的翻版，教会作为灯台是纯净而无掺杂的。这里讲到另外一个叫做天然，天然的人，我们天然的人在教会中无份无关。第八重点，我们需要一个管制的意象，了结杀死，并对付我们天然人的一切。若是这意象在我们里面照耀的如此明亮，主就有路在我们日常生活中向我们说话，了结我们天然的人。这里讲到要废除我们天然的人，了结我们天然的人。第五重点、第六重点讲到肉体，要害怕动肉体。第七点、第八点讲到天然，这个东西是需要了结的。在教会的建造里面，弟兄姊妹，弟兄们提醒我们，一面我们看见这个教会中，我们要害怕这个动肉体。肉体跟天然有什么不同？肉体啊，是包含血气的部分，天然的部分，血气。你说教会中啊，不要发肉体，你在教会中发脾气啊，这是肉体，这个当然不好。好，但弟兄姊妹，这个第七、第八重点，我们更要留意的是天然。天然是教会中那个肉体好的部分，那个优秀的部分，那个才干的部分，这个东西好不好？也许对于肉体血气，我们很敏感，我们知道教会中不应该有肉体，但是也许。对于天然的部分，我们并没有感觉。我们看见人动肉体，哎呀，他怎么可以在教会中发肉体？也许很明显，但是当你去这个定罪，当你去批评，当你去责备，那一样不像我一样，我在教会生活中，我都是照着规矩。他们怎么都不操练啊，不照着弟兄的交通去做。对不对啊？你看我，对不对啊？小心啊，这个别人有肉体，有肉体，也许天然坏的部分要定罪，好的部分也需要两天。在教会的建造中，我们不称义肉体，我们也不称义那个好的天然。这个部分，能力的部分，才干的部分，是我们常常要去争取。那我们服侍，你看我服侍就服侍得很好，我服侍，这个小心，有可能是天然。所以第九终点就给我们看见教会生活所该有的规范。这个规范是什么呢？就是教会生活的实行，在实行上我们需要在我们的灵里。那这是关于第二大点，给我们看见这个灯台的性质。第三大点就给我们看见这个灯台的功用。我们讲的第三大点，
灯台的功用，第一重点就看灯台的功用，你就是就留意一下建材、搜寻、注入、传输这四个关键的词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强调这个灯台的那个漆灯呢？那个漆灯主要就是为了什么？照耀光，对不对？那个光主要的目的，在消极的面是建材和搜寻，但积极的一面就是注入和传输。弟兄姊妹，你喜欢鉴察搜寻还是注入传输呢？如果有一个眼睛七个人天天盯着你，哇，那我们可能活不下去，对不对？啊，见光死，对不对？全部被暴露了。所以七眼它不仅是鉴察搜寻，它更是怎么样？注入和传输，使我们能够有份于这个建造。那第二重点就给我们看这个灯台的这个比如说是功用或者是目的，就是讲目的，到底这个漆灯的照耀是为了什么呢？注入和传输是为了什么呢？注入什么呢？这边讲到这个羔羊的七点，强调救赎，对，法理的救赎，羔羊重在救赎，而这个石头是重在变化，这叫生机的拯救啊。所以这个照耀的目的、传输的目的、注入的目的、搜寻的目的，乃是为着一面救赎，一面拯救我，为了这个建造。那第三重点就讲到在应用上，我们要留意啊，在我们里面有两盏灯啊，不仅有那个人的七灵，并且我们人的灵也是耶和华的灯啊。这里讲到不仅有这个大灯，还有小灯，对不对啊？有这个神的这个七灵，也有我们的灵。箴言二十章二十七节，人的灵是耶和华的灯，二灵要成为一灵。好，那第四中点就讲这个功用，好，这个传输和注入主要就是指的赐生命，所以这个灵就赐生命的灵，好，七灵的功用就是灯赐生命。第五中点、第六、第七、第八，可以说都是一个补充，好，都是一个加强的说明，讲到这样的。燃烧照耀，乃是为了执行在宇宙的经纶，乃是为了完成神的经纶，乃是在今世执行神的经纶，在来世呢，要浸透。那第八重点讲到，所以这个七灵在我们里面是为了加强，是我们的得胜者。第四大点就讲到这个两个橄榄的意象，我们来读一下第四大点。我们需要看见灯台两边两个橄榄。好，所以刚刚那个图画已经清楚了。所以这里三个终点，第一个终点可能这两棵橄榄树到底是谁呢？当时留意啊，表征当时的大祭司约书亚和省长以利亚撒。第一个终点讲了两棵橄榄树的表征，当时是表征这个大祭司和什么这个省长。那第二终点就是表征预表，对不对啊？这个预表今世末了的时候，这个两个油的儿子是谁呢？就是两个见证人摩西和以利亚。所以一个是当时的表征，一个是未来的一个预表，今世末代的预表。那第三重点呢很重要，第三重点讲到原则。那原则上不仅大祭司这个约书亚所罗巴伯是油的儿子，不仅这个今世末了摩西和以利亚是油的儿子，那今世在原则上所有在基督的信徒怎么样都该是新鲜之油的儿子，对不对？作为油的儿子的特点是什么？就是被纳灵这油怎么样所充满，然后呢流出纳灵到灯台里面，使灯台做照耀的见证，就是耶稣的见证。好，那这里呢就给我们看见整个这个橄榄树的意象就是这三个重点。好，所以简单的最后我结论一下这个意象。首先在第二大点里面我们看见这个整个灯台，这就是我的灵，对不对？第三大点就给我们看见这个主要这个
金碗里面的，就这样。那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这个主要第三大点，第三大点是讲这个七灯光，第四大点讲灯感染。要准备，今天我们就是这两个感染，重点是什么呢？要传输，要共鸣。这个橄榄树的油得到精血，得到精华，从精华里面就得到气灯，让气灯能够发光照耀。在社会生活中，弟兄姊妹，我们不要去讲闲话，也不要去谈是非，我们要供应什么呢？我们要供应油。看到弟兄姊妹在那里抱怨了，在那里埋怨了，在那里有一些是非出来了，弟兄姊妹，不要说哎呀，对呀，就是这样。你看，我们就觉得哎呀，这个教会不行。你要供应油，供应生命，成为油的儿子，让整个金灯台能够在你发光照耀，做耶稣的见证。